妖妃江氏以邪魅之术蛊惑帝王，祸乱军心，扰乱朝纲，为保我朝基业，处江氏以火刑，烧骨焚魂，驱除邪祟，以保我大魏昌盛。国师大人，本宫今日美。娘娘一直都很美。难得国师大人说了句实话，只可惜呀，本宫再也听不到了。娘娘说笑了。也对，国师大人是不会说谎，但也不敢承认自己的真心。还请娘娘自重。国师大人当真是狠心的，不过这样也好，我也算是早点解脱了。不过嘛，能不能换种死法？毕竟我长得这么好看，烈火焚烧会让我变得很丑的。不会，娘娘死后只会化作灰烬。黑玄州，你可真是无趣，一点儿也不懂得怜香惜玉。臣只是奉命行事，能死在你手上也挺好。再见了，黑玄州。我叫江素，是这大魏朝的皇贵妃，也是他们口中的妖妃。他们都说魏月宠我爱我，给予我无上的尊荣和华贵，说我仗着帝王的宠爱做尽坏事，祸乱宫闱。臣妾是一时笨拙，才做了错事，求皇上饶恕。爱妃，这贱人故意弄脏了朕为你挑选的裙子，你说说，朕该如何处置她？臣妾近来身子虚弱，不宜见红。既然这齐美人已经知错，就罚她去静安寺抄经念佛吧。不过嘛，得罚她永世不得入宫，省得臣妾见她会心烦。哼，既然爱妃开口，那该让她好好赎罪才是。来人，将这贱人拖出去处死，然后丢去喂虫阿。不要，皇上，臣妾再也不敢了。皇上，求求您放过我吧。爱妃怎么总是学不乖啊？都说了多少次了，朕不喜欢你对别人心软，不乖可是要接受惩罚的。皇上，这青天白日的，您这样，他们又该在背后说臣妾是勾引您的狐狸精了。难道爱妃不是吗？深夜里真的雨无意，我是更迭已经闷不吭声的浮萍，摇曳着一束幻境。以前怎么没发现爱妃的玉足这么好看呢？皇上真爱说笑，不过一双脚而已，寻常人都有，平平无奇罢了。爱妃急什么？哼，正巧昨夜下了一场雪，梅林那块朕还没让人去打扫，不如爱妃就用这双玉足亲自为朕在梅林做一幅画可好？想来定是极美的。臣妾遵命。和你的眼睛没有距离，我继续靠近，想解开秘密，你却把目光神秘，暧昧的让人窒息。玉儿，记住，这宫里没有爱，只有权柄。我要去爱，我要去信。如果将来你控制不住，爱上一个人，那就锁住他，折断他的翅膀，让他哭，让他痛，让他眼里只有你，让他变得和你一样烂在这沟里，这样他才永远不会离开你。儿臣谨遵母妃教诲。是你，贵妃怎么会出现在这儿，还光着脚走路？昨日下了雪，皇上觉得景色极美，就特地赏赐贵妃娘娘侍寝在雪地里为她作画。太荒唐，这哪里是赏赐？估计是贵妃惹了皇上不悦。卑职还听闻，昨日齐美人被处死，然后被丢给了皇上圈养的那条狼崽呢。皇上现在竟已经这般荒唐。好了，冷笑快要坚持不住了，是要死在这儿了吗？
醒了。没想到又是国师大人救了我。正好药还没凉，娘娘赶紧喝了吧。不要，太难闻了，我不想喝。娘娘昨日所受的寒气已经侵入体内，若是不想落下寒疾的话，就乖乖把药喝了。喝就喝，凶什么凶嘛？喏，这下总可以了吧？娘娘要是觉得身体无碍，可以回去了。话说，这是国师大人第几次救我了？4次。原来这是第4次了呀。俗话说，事不过三，国师大人屡次出手相助，是不是对我有意思呀？娘娘说笑，臣也只是在做自己分内之事。那我之前和那虞美人一同挨了罚，也不见你替她说话呀。那次是虞美人陷害娘娘，臣也只是公平处事。那国师大人敢不敢看着我的眼睛说呢？娘娘若是身体无碍，臣就派人将您送回去。国师大人这么着急干什么？难不成真被我说中了？娘娘，莫要开臣的玩笑。您各为贵妃，是皇上的人，这样于理不合。这普天之下，谁人不知当今皇上最忌惮的就是国师大人您了。你也看到了，我跟着皇上也没少吃苦。皇上他开心的话就会咬我，不开心的话就会罚我，左右都是为难我。要不国师大人您心疼心疼我，让我跟了您吧。娘娘莫要胡说，臣只当您一时糊涂，这些话臣全当没听到过。国师大人这么凶干什么？你吓到人家了。国师大人平日里还是少严肃些吧，每天都紧绷着一张脸，一点儿也不好看。再这样下去，我怕以后都没姑娘愿意嫁给你了。这就不劳娘娘费心了。真是块石头，无趣。好了，不开你的玩笑了，还是多谢国师大人又救了我一次，改日再来向您登门道谢。爱妃可真是让朕一顿好找啊！时间漫天飘零，跌入回忆缝隙，颠倒日月四季。没想到爱妃竟然是只小野猫，连朕都敢养。还不是皇上您弄疼臣妾了。昨日为您在雪地作画，受了风寒，不仅脚痛，身子现在都还很虚弱呢，哪经得住您这么折腾呢？皇上，您一点儿也不懂得心疼臣妾。哟，原来爱妃这么搅拌，可对那裴玄州，爱妃可不是这样。爱妃是不是很痛？痛就对了，只要你记住，你是朕的女人，朕不允许你多看旁人一眼，哪怕他是裴玄州也不行。爱妃，你一点也干什么？只要你永远记住你是朕的人，只要你哭着求着我，让你在我膝下承欢，让你忘不了这种滋味，终生难忘。同心命令，生意也被重新定义，在昼夜之间拥抱你。娘娘还没醒吗？好像没醒，看样子娘娘昨晚被陛下折腾的挺厉害的。其实不是这样的，昨天是我在这儿伺候的，好几次我听到都是娘娘央求着陛下成训的啊，竟然是娘娘主动的。难怪他们都说娘娘是妖精变的，会施媚术蛊惑陛下。若非陛下有龙体护身，这要是换了旁人，不得被娘娘吸光精气呢！滚！都给我滚！我是妖精！他看起来怎么比前2天还虚弱？要是不要上前，他可是皇上的嫔妃，裴玄州，你怎么犯这种糊涂？青素，快去传太医，卑职这就去。不要见到皇上那边。明白。青素，你可千万不要有事。是你会陷害我，我的心不着乱。大人不必忧虑，太医都说娘娘无碍了。这里已经没事了，
你退下吧。卑职遵命。卑职有些话不知当讲不当讲。你说，大人对贵妃娘娘是不是有些逾矩了？我自有分寸。大人心中有数就好。卑职先退下了。我对他是不是真的有些太在意？是谁在那里？贵妃娘娘，你怎么会在这里？这里又不是你的府邸，我为何不能在这里？臣不是这个意思。料你也不敢。娘娘是还有什么事吗？那个我在这儿哭的事情。娘娘放心，所以她一直过得不开心。我不是这个意思。那你是什么意思？裴玄州，我需要你救我吗？我需要你浪费你的好心吗？凭什么你们永远都是这么高高在上？有没有问过我愿不愿意？我好不容易下定决心，不想再去顾及他人，只想痛快的死掉。为什么这么难呢？别激动，如果我说错了，我向你道歉。你才没有错，国师大人怎么可以向我这个妖妃道歉呢？他魏月都忌惮你3分，我江素又何德何能呢？最讨厌你们这副高高在上的模样。想必国师大人没爱过人吧？是吗？为何你沉默不语，让我破碎，让我凋零，只缘起于山林。是否也将归还风里？你干什么？国师大人刚刚不是还很享受吗？裴玄州，你和魏月都一样，你们全都没有心。别以为你救了我几次，我就会感激你，我一点儿也不需要。国师大人多高贵啊！你懂得被人拿捏的苦楚吗？你经历过梅子村的乞讨吗？你明白想要结束这一切，却又毫无办法的无力之感吗？你不懂，你什么都不懂。我只是想要好好的活着，却那么难，就连死都无法替自己做决定。我的内气好像不受控制了，不能再这样下去了。陛下，昨夜天象异样，紫微星突然暗淡，似有妖气折煞。臣卜了一卦，那妖气来自无期宫。无期宫，那不就是贵妃娘娘的寝宫吗？就说这个贵妃娘娘不简单，祸乱宫闱，果然是个妖妃呀！够了，国师大人只是算到了无期宫而已，又没说明同贵妃有关。可那妖气就是来自贵妃娘娘。你说什么？请皇上处决妖妃！朕知道了。再见了，裴玄州。不！妹妹当真是嗜睡，这都日上3竿了，还不起？不就是落了一趟水，至于这么娇弱？江芷柔，她这模样，难道我重生了？想必是我因落水受了风寒，才如此嗜睡。还请姐姐多包涵一些。还有2个月，素儿就要替姐姐入宫了，姐姐也不想这些时日再出什么差错吧。那今天就先放你一马，谅你也不敢闹出什么名堂。前世江芷柔让我带她入宫，才会遇到魏月那个死变态。若不是拿阿弟的前途威胁我，我也不会。对了，阿弟。少爷不去看小姐吗？听说小姐今日醒过来了。那是他咎由自取，他若是收敛起性子，不与表姐对着干，那也不会这样。大伯收留我，他不懂得感恩也就罢了，非要惹表姐生气。白眼了，我前世的脑子全是浆糊吧，竟然为了这么个玩意儿被人拿捏，当真是良心为了狗吃了。哎呀，可算是爬上来了，真是累死我了。自由的气息就是好呀！我去，怎么这么高啊？这跳下去，我的腿不得摔个粉碎啊！喂，下面的小郎君，可以帮个忙吗？我靠，竟然是裴玄州这狗东西，真是人家孽债！好啊，上辈子你杀我，这辈子我就赖上我，不把你拉下神坛，我江苏2个字倒过来写。小郎君，我要跳了，你可要接好了。没想到这家伙竟然还有这么纯情的一面，不如先逗逗他。哎呀，真是吓死人家了，还好有你在，小郎君。
你能不能先下来？可是人家还是很害怕，小心脏现在还在突突的跳动呢。你可不可以好好讲话？那你想让人家怎样说话呢？小郎君，就不该多管闲事的。一点儿也不懂得怜香惜玉，不过嘛，还挺好玩的。这个嘛，不错，买了。这个呢，我也要。老板，再给我拿个这个。我去，他怎么在这儿？站住！好巧啊，小郎君，你怎么在这儿呢？拿来。拿来什么呀？我怎么一点儿也听不懂呢？把我的钱袋还给我。你的钱袋怎么会在我这儿呢？你好奇怪啊！除了你，不会是别人。别以为你帮我一次忙就可以随便冤枉我，反正你的东西不在我这儿。那我就带你去报官。你快放开我！放开我！没天理了！夫君，我真的没钱了，你不要再赌了。若你再赌下去，我也没法活了。你不要胡说！哎呦喂，这人看起来斯斯文文的，竟然是个赌徒。小伙子，听过来人一句劝，尽早把毒瘾戒掉吧，不然没啥好结果的。而且你看你媳妇儿这么漂亮，别身在福中不知福啊！我不是。楚伟说的是，我这就听劝，容娘子好好过日子。喂，你干什么？快放我下来！放我下来！为什么要说谎？我说什么谎了？你我素不相识，也就是昨日才见一面而已。我是欠过姑娘的债吗？为何你要这样对我？对呀，你就是欠了我的债呢。可我对姑娘从未有过印象，不知这债从何而来。因为这债呢，是上辈子的债，而且还是情债呢。你又要开始胡说了吗？我可没有，你上辈子可是我的夫君呢。不过呢，你薄情寡义，为了权力，用亲手将我送到了断头台，我死得可惨呢。裴郎，你当真好狠的心呢。请随我缘起世间的花火。你刚才叫我什么？裴郎啊，是不是开始相信我了呢？玄州哥哥，一派胡言！你的钱袋子不要啦？不要了。可是你欠人家的债还没有还呢，你准备什么时候还呀？不可理喻！裴玄州，你给我站住！喂，夫君，你等等我嘛，不要丢下人家。夫君，你回来了呀！人家都等你好久了。不是你离开了吗？你怎么还没走？夫君真是好狠的心啊！人家刚刚才给你把被窝暖好了，结果你现在就要将人家赶出去。你快把自己衣服给穿好，像什么样子？怎么害羞了？可是夫君，我们之前可不止这样亲密，我们还……够了！你赶快穿好衣服给我离开，否则别怪我不客气。切，真够凶的。不过上辈子也没见过他发脾气，看来是真的生气了。唉，不过眼下该好好想想接下来该怎么办了。估计江芷柔他们已经发现我不在了，按照大伯他们的手段，肯定不会放过我的。若是不走远，再碰到魏月那个死变态，哎呀，我怕是很难逃走。再过1个多月，就是前世我入宫的时间了，而裴玄州也是那个时候被引荐到宫里去的。要怎么做才能不入宫呢？裴玄州，你怎么还在这里？我不是……我知道你要赶我走，但先别急着催嘛。过了今晚我就走。不过呢，你得先听我把话说完。我知道这几天里自己给你添了许多麻烦，所以为了表达我的歉意，我特意做了这么一大桌子饭菜等你，就当是离别前为我饯行好吗？你又想干什么？这次我是真心的，若是今夜过后我再不走的话，我就被天打雷劈。裴公子，我敬你一杯。我不喝酒，喝茶就行。您请。这下总归可以了吧？当然，感觉怎么样？你给我喝的是什么？茶水呀，这不是你自己选的吗？你离我远点。我偏不。裴郎，你逃不掉的。是你先惹我的，别后悔。雪在肉色，天姿国色，你与心热，我也稍作一盆果，一团火。流连芳泽，魂梦似魔，真情假意求不得，看不破。痛死我了！
这家伙怎么还没醒？昨晚被折磨的到底是谁啊？该死的裴玄舟，简直比魏云那个死变态还要恐怖。裴玄舟，我们下次再会了。哇，怎么这么热闹啊？这是哪家官家公子在去娶亲呢？这不是迎亲队，而是新科状元郎正在游街呢。我听说啊，这状元郎是位姓裴的公子。新科状元郎还姓裴，怎么可能是裴玄舟吧？看不见我，看不见我。话说前世裴玄舟因为有占卜国运的能力而成为大夏最年轻的国师，这一世怎么变成状元郎了？唉，眼下就是要进宫的日子了，香芷柔那边怎么还没有动静？我靠，我这张破乌鸦嘴！我的好妹妹啊，怎么跑出去这么久，连一声招呼都不记得打呢？姐姐真是说笑了，我只是闷得慌，就出去透透气而已。只不过嘛，前段时间落水，可能留下了病症，这记性就不太好，一时脑热才忘了同姐姐说一声。没想到妹妹的口舌竟会如此灵活，别以为你马上就要进宫了，我就不敢动你。别忘，你亲弟弟可还在我手上。姐姐不用威胁我，可眼下我确实不能代替姐姐入宫啊。你说什么？姐姐怕是不知道，我离开的这些时日，不小心失身于他人了。这要是被皇上发现了的话，那我们江家岂不是？姐姐，你也清楚他的为人。你给我住嘴！江素，你怎么敢的？姐姐不要迁怒于我，我也不想这样子。可眼下妹妹确实不能代替姐姐入宫了。我才不要嫁给魏佑那个变态，我不要！好啊，江素，你竟敢算计我，不会让你如愿的。来人，把他给我绑起来，我要弄死他！我看谁敢！裴老，你终于来了，你不知道，我差一点就见不到你了。你先下来。我不要，我都快被吓死了。下来。你又是谁？我劝你不要多管闲事。芷柔，江素这个小贱蹄子竟敢算计我！住嘴！素儿她好歹是你的妹妹，你给我安分点。不好意思啊，裴大人，小女自小就被我惯坏了，还请大人见谅。江大人如何宠爱自己的女儿，我不想管。可本官今日是来提亲的，却看到恋爱这样折辱我的夫人，江大人觉得这样说得过去吗？不是，你玩这么大，居然要娶我！你先给我闭嘴，待会儿再收拾。既然江小姐这么不待见我夫人，那我带走便是。喂，慢点儿！这新郎官怎么这么眼熟啊？哎呀，他就是之前那位新科状元啊！没想到不过几日便娶妻了。没想到这辈子竟然嫁给裴玄舟了。本想着利用他来躲掉魏月那个死变态，结果把自己给搭进去了。可为何这次裴玄舟没有成为国师呢？难道是因为我重生改变了原先的发展吗？唉，你可算来了，不然我在这坐的都快要死掉了。干嘛？喝锦酒。你不会因为上次的事就想要害我吧？先说好啊，茶水是你自己选的，我那时候递给你的酒水可没有被下药。我没有你那么卑鄙，既然成婚了，该有的仪式还是要有。不是，你真的想娶我呀？不是你先招惹的我吗？我不过是……算了，喝就喝。你不会真下东西了吧？我怎么这么不舒服？你怎么了？就知道你小子没那么老实。不知道会不会遇到魏月那个死变态？你怎么了？心神不宁的啊？你是在同我讲话吗？从一进入皇宫开始，你就很不对劲。可能是肚子里的崽在闹腾吧。一看就随你，性子比较活泼。哎，你别这么温柔，还怪吓人的。裴大人，这边请。那你不要乱跑，我忙完之后就过来找你。我不要，要走你带我一起走。听话。我去就会。那如果你回来没看到我的话，记得要去找我。苏苏，我终于找到你了。你想干什么？我好想你啊，苏苏。
我警告你啊，我现在可是裴玄州的妻子，你不要乱来。为什么？你明明应该嫁的人是我，你怎么会嫁给上一世亲手要了你命的人？你说什么？魏月也重生了？我真的好爱你啊，素素！你不知道，你倒下去的那一刻，我有多后悔！都怪裴玄州，要不是他……够了，魏月！你说你爱我，却一直在折磨我。待在你身边的每一秒，我都觉得窒息，我都恨不得让你立马去死。你就这么恨我？没错。素素，那你就继续恨我吧。魏月，大不了我们同归于尽。素素，那这样是否能让素素开心些？真是个疯子！素素，我这一生从未被命运后代半分，他们都骂我是贱种，是废物，连我的亲生母亲都恨不得我从未来到这世上。只有你敢讲，可我太早，我不懂怎么去爱一个人，我只会把我受过的苦让你也尝一遍，因为只有这样，你才会记住我，才会属于我。让我弄疼你，素素，你教我怎么爱，我学，我什么都学，你别不要我。陛下今日若要长留真情，请先问过臣手中的剑，还请陛下三思而行。素素，我就问你一句，你爱他吗？我爱他。你们走吧。裴玄州，对他好点儿。娘亲，妹妹又欺负我。你是哥哥，多让点妹妹。乖宝，咱不哭啊。要抱抱。男子汉不许哭鼻子，命必思过去。爹爹欺负人！哎，一边去！你跟孩子置什么气啊？叔叔，你不开心吗？给你吃，这个可好吃了。那给你吃，这个可好吃了。你眸中完整，妒忌深，我便做身为神。世人皆不能，可知我第一眼见你，这却能为你像一只受惊炸毛的可爱小猫，明明毫无锋芒，却偏要虚张声势。与我心头血，燃你为金路，天地为鉴，星辰为引。我裴玄州愿永坠无间，问他江素活一回，把他还给我。裴玄州，你把我的素素还给我！休想再图证他的来世。江素，这一曲我向上所有，求你一定要演。我出生时伴有血月当空，被父皇视为灾星，从小的厌弃。瞧你这贱婢所中的野种，也配同我们一起读书？父皇连你的名字都记不住。喏，你不是饿吗？学两声狗叫，这就赏给你吃。去吧，现在就去御书房外面等着，见到你父皇就跪下，说你想他，求他来看看娘亲。只要他来了，娘就有办法，我们就不用待在这个鬼地方，你也能像其他皇子一样穿新衣吃点心，明白吗？父皇，儿臣想念父皇，求父皇去看看母妃吧。没用的东西，连这点事都做不好，你和你那个父皇一样，都是废物，冷心冷肺的废物。我怎么会生出你这个没用的东西？连扬威气连都不会吗？我这一生最后悔的事，
就是生下了你。好饿，好冷，谁也不会来找我。我就算死在这里，也没人在乎。小哥哥，你在这干嘛呀？那，给你吃，这个可好吃了。吃吧，吃了就不冷了，也不难过了。我娘说，吃饱了，一切都会好起来的。素儿回家了，别贪玩了。你要开心点呀！我说出狱时候太过惊艳，足够铭记好几百年，流转的时间刚好用来了解。